悬空即将立止的白色巨大佛像，绳索不断发出声响，下一秒。过程中，绑在佛像的绳索突然断裂，重达十五吨的石雕观音像当场掉落。25号上午9点，罗东永和寺正在进行观音菩萨安座，过程中，工程人员利用尼龙板索分别固定腰部跟底座，要将佛像立直安置。一次误判尼龙板索而定荷重，吊挂校正姿态时，重量全压到另一条板索上，让这座高达6.3公尺、花岗岩雕刻的观音直接掉落。吊起来，今天吊起来，扑起来，俺扑起来就哔哔哔哔啊，阮就啊好啊。板索断落，佛像翻倒，这一瞬间，耗资200万定制的观音石像就这样伸手分离，物价飞涨下重新定制，不知道需要再花多少钱。不过庙方表示，幸好佛祖保佑，没有伤到旁边的施工人员，人员平安比较重要。记者林医生、李佳燕、尹兰采访报道。